看起来都荒废了很久，我们就该带着那位满嘴跑火车的喜剧演员一起来。还不能这么快下结论，我们在附近仔细调查一下。你好严谨呀！哇，大概是被他传染了吧。那是影吗？一般来说，那条狗不会离利托斯特太远，或许它就在附近。内有恶犬，利托斯特刻了半天，就为了写这个。那他的善意提醒还真是费了一番功夫，进屋看看就知道了。你在做什么？当然是开门啊，这破门还挺结实的。不过你听，里面还真有条恶犬。虽然我每次想动用锤子解决问题都会被人拦住，但在利托斯特行踪不定的前提下，我们最好别打草惊狗。难道你有钥匙？你听听，这狗还在嘲讽我们，还有比踹门更快的方式吗？对，你锤子呢？用锤子更快。等一下，我们没必要暴露行踪，还是用更稳妥的方式试试吧。想不到有一天我竟然会说出跟那个优等生一样的话。怎么这么安静？那条狗不是叫的正欢吗？内有恶犬？哼，利托斯特还真会夸张。喂，你怎么不叫啦？屋子里什么都没有，利托斯特也不在。干脆我们把这条当事狗牵走，没准能钓上来利托斯特，逼他交出姐姐的消息。那暂且算备选方案，我们先把屋子里仔细搜索一遍再说。比如，你瞧，抽屉把手上面的灰尘似乎比其他地方要少很多。我看看，抽屉里似乎是一张普通的信纸，只是上面写满了名字。按照数量来看，或许是一届实数战争的参赛者。不过，为什么有的名字被红笔勾掉？难道利托斯特在依照这份参赛者名单对他们依次下手？对了，这里面有没有你认识的人？纯雪，这个被划掉的名字是姐姐。走了这么久也没有遇到能询问的人，得在利托斯特有所行动前抓紧找到他。要是有寒武纪能扫描一下这片区域就好了。算了，没有也没关系，我可以做到。赫利亚，你发现什么了吗？寻梦者，想聊聊吗？好吧，还是被你看出来了吗？一直用执行任务来掩盖情绪，效果会适得其反哦。抱歉，寻梦者，我知道这样的团队氛围不利于完成任务，而且你作为我们共同的朋友，夹在两个人中间一定非常为难。没关系，谁都有争吵的时候，朋友在磕磕绊绊中才会互相磨合，而且你们两个之前又不是没吵过架。但这次跟以往不同，从前我们发生争吵，要么是我在害怕克拉丽的奇思妙想会闯祸，要么是他在吐槽我的循规蹈矩，不知变通。
总之，各种小事都足以让我们爆发一次或大或小的冲突。可这次，与其说我是在对克拉丽生气，不如说我是在为他口中那个天资平平、徒劳无功的自己感到愤怒吧。赫利亚，除了用过激的情绪抒发愤怒，人还有其他办法去反驳一句毫无保留的实话吗？可你知道这不是实话，只是你们一时生气，口不择言而已。没关系，寻梦者，我很早就明白自己是个没什么天赋的人，我早就知道这没什么。这没什么。这没什么。弱者用以自欺，强者用以自谦，这没什么。这没什么。在 A 级女武神比安卡眼中，既然她的旅行已经走到了这里，那么她就必须将世界炮中的人们守护到底。我还记得她眼中坚定的光芒。当时只有12岁的幽兰戴尔大人说，因为女武神的人生就是这样，她们是战士，是在危机四伏的战场上随时可能牺牲的人，也是永远将众人的命运扛在肩上的人。哇！所以无论是幽兰戴尔大人还是其他的女武神，为世界上所有的美好而战究竟意味着什么，大家都用行动给出了自己的答案。那么作为预备役的新同学，我也很期待你们会怎样回答这个问题哦。想说说看吗，小赫利亚？啊，我感受到班里同学的目光纷纷落在我身上，他们在议论什么呢？是努力了1年取得了D等的赫利亚，还是又想在课上出风头的赫利亚？无论赫利亚的答案是什么，我都很想知道呢。我认为我们应该更努力的去训练，克服遇到的困难，这样才能成为一名强大的战士，去保护世界上的美好，就像幽兰戴尔前辈所做到的那样。小赫利亚给出了和幽兰戴尔大人一样的答案呢。我相信你也会成为一名了不起的战士。可他永远不会成为像幽兰戴尔一样的战士。我听到同学们在窃窃私语，又或者他们根本不在意我说了什么。毕竟我与教室里的灰尘别无二致。谢谢你，丽塔老师。看起来你好像还有其他问题想问，别紧张，我更喜欢坦率直白、无所顾忌的学生呢。那我想知道，将一个快要崩解的世界炮繁衍到自己的身体中，幽兰戴尔前辈他是怎样做到的？真的是用自身作为锚点，将世界炮本身与本征世界锚定在一起吗？是啊，不过那是万不得已的紧急情况，因为幽兰戴尔大人所具备的特殊条件才做到了这一点。这种冒险又倔强的举动真的很让人担心。不愧是幽兰戴尔前辈，永远能创造奇迹。的确是一个奇迹，可随着科技的进步，这种依靠个体输益并以人自身为代价才能做到的奇迹应该越来越少。就像有了机器，力气小的人能提起比自己重数千倍的东西，而力气大的人也不会因为承担更多而增加风险。让每个人平等地实现自己的梦想，这才是我们期待的进步呢。可这样的进步根本没有在实质上把弱者变为强者，不是吗？你有什么想法吗，小赫利亚？没有。这样啊，没关系。这些话语或者说经验，只依靠老师在课堂上讲述并无意义。你们会在实践中慢慢明白这些事情，并总结出属于自己的感悟。当然，那就是一段很长的旅途了。我相信你们一定可以做到。对了，为了庆祝考试结束，今天的培训课后，大家要不要一起吃下午茶？我准备了很多点心哦。哇，谢谢丽塔老师。
一起去吧，小赫利亚。我们上次不是说好了吗？谢谢你，丽塔老师。可是我还有训练没有完成。好吧，可不要忘记了我们之间的约定哦。我很期待和小赫利亚进行一次双人下午茶呢。下课铃声适时响起，同学们欢呼着冲出了教室。丽塔老师微笑地看着我，我只好勉强扯出一个笑容，告诉她我一切都好。硕大的教室转瞬间只剩下我一个人。我将成绩单折叠了很多次，放入书包最里面的口袋，提不起一点去训练的力气，因为那又有什么意义？算了，定个15分钟的闹铃调整一下，然后就去训练吧。训练场这个时间估计还有别人，找个地方先休息一下吧。一会儿出去逛逛怎么样？好不容易考完试，正好放松心情。喂喂，你除了崩坏能适应性还行之外，其他都没考好吧？哎，没关系嘛，只要崩坏能适应性够好，实战和理论都还有进步空间，对吧？没想到有一天我能在这里参加培训，这可是他们曾经读书的地方。就算在这里训练再长时间，跟他们相比，我们也差得远吧。为什么生命这么短暂？你不在乎托托，也不在乎我吗？你好。睡着了吗？抱歉，半天没找到空教室，只好在这里了。我会很小声的，只要稍微突击复习一下就好。将气密安全阀打开之后，是什么来着？再看一眼。顺时针旋转装置底部把手。再背一下。打开之后，逆时针旋转把手。是顺时针。抱歉，吵醒你了，对不起。赫利亚，苏莎娜前辈。你竟然认识我啊！我早就听说预备役队伍里来了一位很优秀的新人，所以就一时好奇，偷偷跑去看你训练。当时是想跟你打声招呼，但看你太认真，就没找到机会。我也是通过前辈发布的视频才认识前辈的。苏莎娜前辈栏目里的背诵理论知识小技巧和恢复误删文件小妙招都很实用，我在休息时间经常看。哇，竟然有人说我做的视频很有用，而且是非常优秀的预备役后备。客气了，苏莎娜前辈。哇，我最近正准备开一个新栏目，讲讲自己的经验呢。本来没什么信心，但听到赫利亚的话，感觉自己浑身充满干劲，想一天制作6个视频呢。前辈是想讲完成任务的方法还有战斗技巧吗？我相信预备役的同学们都很乐意听。那当然不是啦，我能介绍的经验也只有失败后的补救措施啊，怎么快速走出考后失利的悲伤啊，还有走错会议室等尴尬场景如何挽救这些吧。你们会愿意听吗？前辈想的这些内容还挺丰富，也很实用。哇，真的吗？没想到我的经验教训真的能为大家做点什么。毕竟我总能因为各种原因把事情搞砸，反倒学会了怎么快点从挫折里走出来。那前辈究竟怎样做才能摆脱失败的阴影？这你就问对人啦，我可是经常
经常实践我自己总结的经验。说实话，每次大家都完成任务了，我还在那里不知所措，收拾烂摊子，的确很让人挫败呀。不过最近的任务里，有人帮我一起想明白了一个道理，那就是我们不需要成为别人，只要做比昨天更努力的自己。这次任务没做好的事情，下次就改正，下次没完成那就下次啦。三行而后思，他是这样说的。如果一直纠结努力的结果，可能就看不到在过程中成长的自己啦。没错，就是这样。没关系，赫利亚，我也是经过了很久很久的时间，经历了许多许多的任务才想通这一点。你才刚进入预备役，而且又这么优秀，一定会很快总结出属于自己的经验。可是，前辈，说吧，有什么问题尽管问，作为你的前辈一定会知无不言。实操战斗除外啦。有任何问题都可以让苏莎娜前辈为你好好解答。可是，对于崩坏能适应性只有地级的女武神，她要怎样努力才能改变既定的禀赋？既然先天条件无法弥补，那么一个平庸之人，究竟什么时候才能追上那些同样在努力的天之骄子？但是普通人也在追逐梦想的途中，成为更好的自己了呀。不是的，一个努力的平庸者和一个更努力的平庸者，他们之间根本毫无区别。哎呀，就像向日葵在追逐太阳的路上，并没有成为太阳，但它依然成长为坚定可爱、优秀骄傲的向日葵，所以它不必勉强自己成为太阳呀。可我不想成为自己，赫利亚，所以我偏要勉强。比起称之为勉强，为了实现自己憧憬的愿望而遭遇挫折，这是大家都必须经历的过程吧？就像那些发明者在创造奇迹之前，许多人都说他们根本无法突破极限，只是在勉强自己做异想天开的无用功。可就是因为他们一次次的勉强与坚持，才成就了那些超乎人类想象的发明，对吧？但如果不从结果倒推，我们又怎么能知道他们是在做无用功，还是在拓展人类的未来？你看，明明大家连下一秒发生什么都无法预测，却还要说永远做不到，永远都无法完成，这不是很荒谬吗？所以，人要用有限的生命去做到目光所及中永远无法完成的事情，不是更悲哀吗？那么，敢于用有限的生命去下定决心，坚持要完成那些永远做不到的事，当然很勇敢啊。果然是寻梦者你会说的话，我可不是随便说说，没准有一天，我也能在预知梦里见到未来的赫利亚呢。是吗？希望他不会让自己和伙伴们失望。当然不会了。谢谢。寻梦者，你看。